他，你今天要吃荔枝哇，里面有籽哦，嗯，咬一口，这么多的荔枝啊，这一颗荔枝怎么怪怪的？哇塞，你吃太大口了吧！太好吃了。嗯。嗯。好的，一起吃。坐好，坐好。妈妈在剥荔枝给你吃。对啊，又到了荔枝荔枝的时候了，每年都有这个水果可以吃，真的是太幸福了。嗯，100多了，一斤100多，这么贵啊？产量很少啊，我爹去年买。而且这是普通的，这不是愈合包呢。这个小糕是什么？那是小丽她的小孩。还没有长大，它里面的籽很小。嗯，这是乌粒啊，乌啊是，这是小小籽的、啊。嗯。哦，那也是贵的。嗯，这个荔枝，哎呀，荔枝的天天的。他说。嗯。他说。吃的嘴巴酱。嗯，太好吃了。